玩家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安娜黎。Only you 能伴我去西京。嘿嘿，《西游记》这个经典题材已经不知道被多少的电影、小说、游戏、漫画呢给当作题材用过几百次了。而今天呢，要介绍这个游戏《战佛》呢，就是拿它当作题材来制作成的网页游戏。但是呢，它的故事设定呢是完全的违背常理，主角居然要讨伐满天神佛。到底是什么样的诡异剧情呢？就让我们看下去吧。由御剑科技推出的全新网页游戏《战佛》是一款故事各位玩家熟悉的四大经典名著《西游记》作为背景设定，可别以为又是老掉牙的故事内容哦。这一次玩家将要扮演具备神通力的西行者，向骄纵自大的满天神佛讨回公道。游戏中的人物设定相当精致，有妖猴、牛魔、紫霞、铁扇四大职业可以选择，不管是拳拳到肉的近战职业，或是华丽绚烂的法师职业，都能完整体验哦。各位玩家赶快上官方网站线上直接玩吧。